哟，各位朋友，大家好哈。那今天呢，很高兴来这里介绍这一款最新推出的一个商品这款作为一个钢铁心我们就不要再叫它 MFT 了，我们直接称呼它自己一个原设计师的商品这款钢铁心所推出的一个 MS27的一个 Poison 这个角色那 Poison 呢是什么东西呢？Poison 呢就是毒药的意思，毒气、毒药的意思就是单独一个就是有毒的东西的意思。那当然它不能够很直接的使用毒气弹这个名字，所以它就是用了 Poison。那当然再怎么把小呢都看得出来，这一款就是当年 G1 的一个毒气弹。那钢铁心的玩具呢，它的盒绘呢，从这时候开始呢，几乎都是像这样子非常可爱的一个造型如果你有买那之前的一个 MS20的话呢，就会看到它盒绘的一致性几乎就是这样子的OK， 那盒子上面画的呢，就是像这个样子非常可爱的毒气弹，然后它一样有一个3段变形。盒子的后面呢，一样会告诉你就是长这个样子，然后3个形态的变形，就这么简单。然后附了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张嘴的头雕，不过个人觉得非常的丑，大家再跟各位介绍。盒子的下面呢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情报各位稍微看一下那这一支就告诉你呢，下一款我会推出的一个全新的商品再怎么金门王李炳辉、萧煌奇都看得出来就是咱们家的一个闪电一样是3段变形的角色那当然3段变形的玩具了对设计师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基本上只要2个形态以上就很可怕了，还做了3个那至于3个形态表现如何呢？我们就不啰嗦，直接进入一个玩具的介绍吧。你好，那玩具的内容物呢，就各位现在看到这样子，就是这一款毒气弹的一个本体Poison， 然后加上它的一个我刚说很丑的头雕，跟它的一个专属的武器然后呢，一样是这一个我不知道为什么每次都要设计成这个样子的一个 ABCD 说明书。说真的，这种说明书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不舒服啦当然，如果你们喜欢的话呢，就自己买来自己看啦说真的，这种说明书我看起来觉得为什么要分成四张？又不是干脆就1张就把它搞定，或是用一整本的这样子，我觉得会比较好吧。反正都已经有心要做这个了一样啦，说明书每次都要念一次每次都要念一次真的是很靠北的一个设计OK， 那本体呢就是讲这个样子然后它当然挂名是一个小比例嘛，其实你说真的它是小比例吗？我们一样拿当年官方的商品来做一个比较这一款电影版的一个飞机它大概就是像电影版商品的一个高度再矮一点点而已差不多就是像这个样子所以呢它跟其他你所看的一些小比例的商品这次基本上是搭不起来的所以它自己就制成一格的一个大小那整体的商品设计呢，个人是觉得非常的还原它在 G1 时期时候的样子个人是觉得非常的还原这也是钢铁心一直在这个设计师一直在追求的东西那这一支呢到底表现的怎么样呢一样就介绍一下本体就像这个样子基本上在变形之前机器人形态下是没有什么大背包的除了这2个大翅膀之外这个在 G1 里面也有的一个大翅膀那背后几乎是没有什么偷胶啦跟背包的东西几乎藏的是非常的完美的个人是觉得非常的棒然后呢它的一个非常丑的头雕呢进入这个头雕然后这是他这次送的一个像嘴巴在橄榄叫的那种头雕，嘴巴是这样子的感觉个人是觉得不漂亮不好看的然后这个头雕在组装呢就必须把后面的螺丝松开你才可以装下去算是还不错，不像那种传统的就是插来插去拔来拔去容易用坏掉的那种球关节，这次是直接一定要拆螺丝做一个锁紧的然后呢它有一把像这样子的一个武器这是它这专属的一个武装那这次的武器呢一样就是使用它自己特定的一个大小，所以这个插轴呢就是基本上跟官方的5mm 是不能够共用的这再小一点，大概3mm 的大小OK， 那我们就不啰嗦，直接进入机器人形态的一个细部 detail 吧我个人是觉得它非常漂亮的原因就在这里基本上这一款它从头到尾设计的一个整体的隐藏性呢，个人是觉得非常的好那面相呢你说他长得很帅嘛，个人觉得其实就还好，至少脸不难看的那头雕这边我刚说的是用一个球形关节，所以头可以像这样左右上下365度跟鬼一样转一圈没有问题非常的嫩 Q 又滑顺那手部这边呢使用的是一个单球形关节，所以横向这样劈开，前旋转后旋转，基本上翅膀也可以活动365度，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非常的棒
然后呢，这边有一个横向的一个旋转关节，白色的地方是可以横向做旋转360度，完全没有问题。手臂呢可以折曲90度哈，没有问题。那这边当然它使用的是一个转轴，所以它也是可以喝水哈。这是变形金刚也是可以有一点点喝水的动作哦，是还不错的。那当然武器呢，左手右手都可以拿。它使用的是一个像这样的造型手，握把用的造型手，所以你可以把武器像这样插进去呢，你会看一下这有这样子的细缝。这是一个造型用的手，个人是觉得挺漂亮的哈。然后呢，上半身的可动大概就像这个样子哦，非常的棒啊哈。那腰呢，一样有一个腰部的旋转关节，不过后面这边有一块挡板，你要先把它翻起来，腰就可以有一个旋转365度，完全没有问题。这是一个变形结构的反馈，加上说它本身的一个可动不过呢，当然，一样好坏都要讲嘛，落赛的地方还是要讲。这一支呢，跟它上一支的一个大火车一样。这个裙甲的部分一样，就是使用像这样一整片不过这一支更落赛的是，它这一整片的裙甲呢，就大概像这个位置就没办法再翻起来了所以它的腿呢，大概平举就是像这样子，大概就是像这个样子，前踢腿大概稍微45度到50度左右的角度而已后踢腿可以踢到这么高真是超级宇宙偏心的，前踢腿就踢不高然后呢，虽然它这边胯部的地方呢，胯部这边有使用一个可以像这样拉伸的关节各位看一下这边有一个拉伸的关节它为这个拉伸呢，就是其实是变形结构的反馈但是你稍微把它拉出来呢，可以让它脚的角度稍微抬更高一点点不过个人觉得，其实真正你在摆动作的时候呢，这个地方拉不拉其实都没有差，反正你像这样劈开，它脚自然就会举的角度就会比较高了不过这一块还是一个硬伤然后呢，这个骨关节是球形关节嘛，前后踢腿大概刚刚看到的角度。然后呢，这边侧边可以像这样旋转这边有一个侧边的旋转关节一样可以365度旋转，完全没有问题。膝盖呢是使用2段的一个关节，它这边第一段折下去会有点卡住的感觉，大概像这样子然后第二段可以在下面折就90度2段就是可以折，会有一个咔咔的感觉不是齿轮，但是就是一个咔咔的感觉还不错啦。然后呢，脚踝这边呢使用的是像这样子的一个连接轴这一边是可以，刚刚看一个旋转轴是可以，脚的脚尖这边是可以做到一个旋转贴地，完全没有问题，365度旋转那脚这边额外有设置一个单轴，可以让它做到前平弓后弓这样子所以呢，基本上你只要会玩的话呢，还是可以做出还蛮帅气的一个姿势啦基本上只要你还会玩这种玩具的可动的话呢，还是可以做出很帅气的动作没问题像这样子等等那当然啦，玩这种变形金刚玩具嘛变形玩具就是一定要玩它的一个变形结构嘛，对不对那当然这次的变形呢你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它几乎开始就是放飞自我了变形结构来说是真的非常的棒，很放飞不像之前什么可能你看一些早期的一个像弹簧那一只的 1.0 的设计，为什么叫 1.0 呢？因为听说弹簧准备要出 2.0 了因为他觉得之前那一只设计的真的很烂，所以他要改 2.0 了，听说啦当然我们拭目以待那当然那一只的设计各位去感受一下这一只你会发现它整个变形结构是飞跃式的一个向前跃进那安博的时候直接进入一个变形吧那一样我们呢就直接先把它从它的一个机器人变成它的一个车子形态或飞机形态，我们来跟各位演示那一样首先再变成我们先变车子形态车子形态在变形的时候呢，你还必须要把这边，你会看到这边有2个卡扣，它刚好是这2块零件扣在它的背面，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地方，这边这个小卡扣看到没有？这里有个小卡扣，你要把它松出来之后呢，这个地方把它向外翻，向外翻，这边一样有一个卡扣你要把它抽出来之后呢，向外翻，像这样子，然后翻开之后呢，这边会看到有一个凹槽，没有错，头就可以像这样翻起来，然后你可以把它头雕藏在这里，像这样折叠起来。然后接下来呢，这一整个胸口的这个地方呢，把它向上翻折。这时候车子形态的头就跑出来了。接下来呢，你就是像这样子，把它盖起来，翻起来，按内就好了。这是车子形态的变形前置作业。这边有看到很空嘛，对不对？这时候你就要变形它的手，这是塞手的地方。变形之前呢，你要把这边有一个挡板，把它翻开。接下来你的拳头呢，就可以像这样把它收在这个挡板的后面，给它扛起来，像这样子。这边也是一样，再做一次，把它翻开，有指甲扣最好。翻开之后呢，把它收进去，
好，盖起来，好，两只手就像这样收起来了，哦，这不是这一只最难的地方哈，哦，然后接下来呢，你要把这边有一个转轴，看到没有？旋转轴，把它向这里做到一个翻折，好，两边都一样翻折，好，这边就会变成它一个轮胎会跑出来，好，不过这是手臂的一个假的轮胎的一个设计，这是不能撸的，不过这个前后轮是可以撸的，好，安内。然后翻到这样之后，你会看这边有两个凹孔，对不对？这两个凹孔呢，把它旋转，到旁边这边来，好，安内。另外一边也是一样旋转，好，安内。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变形它的一个轮胎了哈。那这边在变形成车子之前呢，你要把整个腰部旋转，好，整个腰部都要旋转，从这边给它旋转过来，然后变成像这个样子。你会看到轮胎会跑到这边来，这是变成它的一个车子的轮胎。好，呢，然后接下来呢，你要把它的轮胎做一个变形，接下来你就要把这一个地方翻折，好，然后呢，这边你会看到这里还有一个转轴，先不要急着两边扣起来哈，这边还有一个转轴，把它翻过来之后，好，然后这时候呢，你要把这一整个这个可以旋转的零件转到这里来，然后你会看到这边脚掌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凸点，对应到这边有一个凹点，好，翻起来之后有一个凹点凹凸。这时候这个凹凸这边呢，我们就给它旋转，好，这边也是旋转，好，安内。然后接下来呢，刚刚我们不是有使用到一个可以像这样拉来拉去的那个胯部的关节吗？这时候你就不要啰嗦了，把它稍微拉出来，好，安内像这样拉起来，这里跟这里就会保持一个距离，就不会去 K 到了，好，然后把这个凸点对凹点给它组合起来，安内给它倒起来。然后接下来呢，整个车身左右是给它组合起来，好，密合起来之后呢，把它翻过来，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变形它的一个翅膀这个部分，好，这个飞机形态的两个小翅膀呢，这边我们给它先做旋转，把这一个转轴朝外，这边在变飞机的时候是像这个样子，变车的时候是像这样折过来，两个线就没有交叉了，好，然后呢，接下来你会看到刚刚我说的这个凸点嘛，就会对应到你刚折进来的时候这边这个地方的一个凹点。然后呢，这边飞机这边有个凹点，就会对应到机翅膀上面这个凸点，好，安内就把它结合起来，很舒服的给它结合起来，安内哈，稍微给它捏一下，安内把那个倒起来哈，给它组合起来，像这样给它组合起来之后呢，然后这边也给它组合起来，那在组合之前拍谁哈，组合之前这边机翅膀旁边这边有一块挡板，你要先给它翻出来，好，然后再给它组下去。哦，没有错，这个就会变成它上面的一个这块毒气弹的上面这边的一个油罐的上挡板。好，我们再做一次哈，这边给它翻开哈，一样这边给它折下去之后呢，这个球形关节，等一下看镜头一直对不准，这个球形关节呢，把它做一个旋转，安内哈，然后一样这一个卡点对这一个卡点，我们一样再给它组合起来哈，安内，等倒起来，好像这样组合起来。旁边的卡点给它结合起来，像这个样子，好，然后呢，接下来你把左右两片，这片把它盖起来，这边有个小小的凸点，然后接下来左右两片给它合起来，好像这样合起来，安内好，左右给它合起来，好，那经过了几个还蛮复杂的一个变形之后呢，这一款，毒气弹Poison 的一个油罐车形态就变形完成了哈，当然小都知道是毒气弹的，那车形态呢，个人是觉得很好看啊，因为我还蛮喜欢这种感觉，就是后面油罐稍微大大的这样方方的感觉，有人会说这个油罐感觉好像没有很漂亮，其实我个人拿在手上是觉得还不错的，安内，然后轮胎呢，前轮这边两个是铆钉的轮胎，真的是可以撸的，然后当然这边有两个是假的轮胎，这边有两个假轮胎是没有办法撸的，然后后面这边这4个呢，也是真的是可以撸的轮胎。真的是铆钉的，那这时候它的武器呢，人形形态下的武器呢，就会安装在这里或这里两个插槽，一样旁边这边的小部件给它像这样插下去，枪就可以收纳在旁边，不过是要你命3000的外挂方式，至于喜不喜欢，真的就看个人。那车头这边开始看，车头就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美式的那种货车的车头，那种油罐车的车头，然后旁边有2个烟囱，烟挡供。然后这边是一个进气坝，一样有做出来非常漂亮，
然后车窗玻璃是使用这种金属蓝的一个涂装，好，安尼，哦，然后旁边有一些很漂亮的机械细节，哦，真的是可以一再的回味了。哦，然后油罐的旁边呢，这边也不会是一个很单调的，整个就是同一个感觉啦。它这边还做到一个不同的颜色，吼，安尼让你看起来还袂歹吼。背后这边也收得很漂亮，安尼。哦，那这个比例刚好这个大小就是一个手掌的大小，你可以随时随地带着玩。好啊，当然这一支呢一直强调它是有3段变形啊，对不对？那当然它可以除了变形成机器人、油罐车之外呢，还可以变成飞机。吼，那飞机的变形整个也就是做一个大翻转。哦，一样摩托车直接进入一个变形。哦，那变形之前呢，你要把刚刚那2个卡扣再拆掉。哦，拆掉之后呢，这个翅膀就会得到一个解脱了。吼，解脱。哦，不是那个张惠妹的解脱，吼，就是解脱安内，吼。哦，也不是姐姐脱衣服，吼，不要乱想。好像这样解脱开来之后呢，这边可以把这一块挡板再把它盖回去。哦，盖回去。好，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看你要变车头还是车尾，随便你高兴。这时候的车尾就会变成飞机头，哦，车头就会变飞机的尾巴，吼，整个是翻转过来的，非常的有创意。哦，那摩托车啦，吼，一样，先把这个左右边给它打开，哦，打开，像剥那个槟榔一样，把它左右边打开，好，那打开之后呢，就会看像你经常上看到这个样子，哦，然后接下来呢，你要把这一块挡板翻开，好，那这边你看有一个转轴嘛，对不对？整块这边给它翻起来。好，你会发现这边这个机头的地方，我们这里给它做一个旋转，好，旋转啊，等一下我们再来整理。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哈，这个给头把炮开，啊，这里给它翻起来哈，这边有个转轴给它旋转，安尼，好，旋转完之后呢，左右这边有2个卡扣，2个凹槽给它扣起来，好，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变形了哈，接下来哈，像这样子，先维持这个样子，然后呢，这时候你要把2只手这边把它打开，好，像安尼打开。打开之后呢，你会看到刚刚不是说这2个凹槽的地方吗？这时候呢，你就是要对应到这个凸点的。刚刚是变成这一个凸点是接在机器人身上，这时候换成这一个，好，这个就是从这里给它组合下去。好，不过先不要组合，因为我们机头还没变完的。好，那机头的变形呢，继续一样把这里盖过来之后呢，在盖过来之前，你要把这个整个机身体，我们刚不是做一个在变成这车子的时候，它是整个这样转过来的嘛，这是把它转回来，然后变像这个样子。然后呢，这里一样给它盖回去。哦，接下来你要把这边左右盖起来。哦，左右盖起来。左右给它盖起来。好，安尼。然后呢，接下来你要来变形它的一个轮胎哦，轮胎一样，我们就给它很简单的做一个翻转之后，这里给它收进来，左右边给它收进来。然后各位没有忘记刚刚那一个凹点对凸点，对不对？好，刚刚你知道那个凹点对凸点。我们这时候就把那个打开一样，凹点对凸点把它结合起来。哦，只是变成这次的结合是变成轮胎是变成趴下去的。好，安尼左右把它接好之后，接下来你就是把2边的飞机的机头左右边给它结合起来，好，给它倒起来安尼哈。然后接下来这边2块把它往旁边压，这变成飞机形态的一个飞机的窗户了。好，然后这个轮胎就会像这样收在整个飞机的基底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呢，你会看到这边刚刚我说的这个凸点呢，就会对应到这边这个凹点，然后呢，这边这个凸点呢，就会对应到刚刚这边手这个凹点，我们把它组合起来。卡扣可以说是非常的严丝合缝了哈，像这样组合起来，好，然后这个地方就会变成它下面的那个燃气涡轮的地方哈，燃气涡轮的地方，一样这边再把它组下去，这边给它倒起来，变成像这个样子。好，那前半段的变形呢，就这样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来变形它的后半段，这个货车车头的地方。哦，这时候首先呢，这边有2个卡扣是扣在这个里面的黑黑的。哦，你要把它先翻起来，这边有2个黑黑的卡扣，哦，要刚好扣在这2个凹槽。好，翻起来之后呢，这整个车头就可以做到一个旋转180度，像这样子。好，然后接下来呢，把这个卡扣跟这里再把它结合回去，你会发现车头整个旋转到下面来了。好，那接下来呢，把它刚刚这边这一个车子的这个地方，你会看到这边有个人中的地方有一条很明显的一个线。好，这边稍微要有点手指头，好，把它抠出来，好，像这样抠出来。好，抠出来之后呢，你会把这个地方向上翻折，这里使用的是一个2重关节，好，你要把它翻出来，像这个样子。好，这边有2个孔，它就是要结合2个尾翼的。
哦，那这个车窗这边有一条线嘛，一样把它翻出来。好，那这里给它做一个旋转，这边一个凸点，好，就转来跟这里准备 stand by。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哈，我们把它翻出来，哦，旋转，好，一样这个凸点对凹点 stand by。好，左右边给它结合起来，啊，那个倒起来哈，像这样子，把它捏住。好，那经过了几个简单的变形呢，翅膀再调整一下，好，让它变成粗这样子。原本是这样子嘛，对不对？好，这个角度当然飞机这样飞，风阻太大了，粗，让它变成像这个样子，有一个弧线。好，然后呢，这个形态下呢，飞机的这个枪，哈，这个枪当然你可以很智慧的找其他地方做收纳，你也可以把这个凸点对这个底的地方给它组合下去，好，让它把这个枪组在其中的一边，像这样做一个收纳。好，那这一款 Prison 的一个飞机形态就变形完成了。哦，我个人是觉得啦，还好，你只要因为你看这个本体这边看的飞机这边好像感觉有点宽啦，对不对？哦，其实看久了还觉得不会太难看啦，还蛮顺眼的。我公斤呢啦，这样看其实真的，我个人觉得还好，不难看。我不知道你们怎么觉得啦，哈，一样我们就细细来品味哈。首先，哦，这款飞机形态呢，当然机头是像这个样子哦，一个扁平的。然后呢，上面一样有做那个飞机的一个视窗，就是机窗的一个刻画，哦，机窗的刻画，哦，然后呢，翅膀也就这么薄，哦，这么薄，哦，那的狂派贴纸其实是我自己贴的，你们也不用太在意啦，哈，这是我自己贴的狂派贴纸，哦，安内，哦，各位是觉得贴这样子蛮漂亮的，在车形态下也不会太摇摆，哦，那飞机形态下才能裸露出来，哦，其实在车子的这个车头的地方，我有贴一张贴纸，可能你们没有很仔细看，大概看不到啦，有一张狂派的 mark。哦，那当然，飞机机尾跟机腹的一个收纳就像这个样子，好不好真的就看个人，因为这个真的以这种比例大小来说，其实已经很吃设计师的脑容量了啦，哈，说真的，哦，好不好真的不要再挑了啦，哈，哦，那飞机当然变形成飞机形状下也不会很厚，就是像这样扁平的，哦，那比较靠北的是呢，这个机尾的地方这一个后尾翼的这边感觉有点短了，哦，如果能够稍微长一点、大一点是会比较好看的。哦，那这两个轮胎呢，在这边其实还蛮碍眼的，好，不过就一个三变商品，好，妥协啦，哦，然后鸡翅膀像这样子，哦，那当然这边比较可惜是这个地方，哦，它这边唯一就是靠这两块零件去做一个结合，当然我是私心的觉得，如果是上面还有两个再凸一点的小卡点，能够把它像这样扣起来，让它比较稳固的话，我觉得会比较好了，好，虽然还不至于会脱落，但是多两个卡扣，我觉得会比较美败，好，那飞机形态就像这个样子，好，哦，当然呢，好不好啦哈，就看你们个人哈。他之前推出的这一款大火车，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买啊？大火车对我来说，其实我觉得已经还不错了。哦，那这一款毒气弹呢，就让我感觉它更升华了一点，哦，变形结构感觉就更放飞了一点，哦，还蛮不错的啦。哦，真的推荐各位去购买，好不好？推荐。其实基本上单价以台湾现在这样来价钱来说，其实不算太贵哦，因为用非官方这种小比例来说啦哈。铁工厂的也差不多是这个价钱，可是你这样玩起来整体啦吼，你会发现它的变形比铁工厂的还要好，好，当然可能塑料品质你这样摸是 MFT 的一个很基本的塑料手感啦，我就是我说的有点很像是它在洛迪文那个就是这个系列的一个洛迪文的那个手感哦，就是当然它做了一个消光，不像之前那个整个闪闪发亮的整个很廉价。哦，这种消光下去之后，感觉这塑料的手感真的是不错，然后整个造型跟那个消光看起来就很顺眼，那好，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喜欢的？哦，喜欢就自己去买吧。OK 好，那今天这一支就介绍到这里了哈。如果你对这支有什么兴趣，就像我说的，就去买吧。啊，如果对这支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呢，下面都可以帮我留言哦，我就会跟各位一一做答复。好，那当然不要问我多少钱哪里买，好不好？哦，你们喜欢就自己去上网找一下哈，名字在我的这个影片都有留，你可以直接把它名字复制贴上，就可以找到这一支商品了。哦，刚刚推出了，也应该是不至于太难买了，好不好？哦，有兴趣就去购买。OK， 那对于影片介绍的还不错呢，是可以推荐呢，就帮我点一个赞，然后转发分享。哦，那记得就订阅追踪了哈。啊，如果觉得介绍的干那晒嘞，就点个这样子哈，然后直接上页 ，Next 连看都不要看，好不好？哦，那我介绍影片的风格呢，就是这个样子哈。至于好不好，真的就你们个人去评断。哦，那至于有一个问题啦，哈，这支因为各位发现我的影片呢，有时候在这样跑来跑去，在介绍东西的时候，它对焦有时候会失焦。哦，因为这支手机呢，它在自动对焦的感觉是没有很好的啦，所以
哦，真的很抱歉哦，有时候拿这个东西拿久了之后呢，它会自己焦点就会跑掉了，哦，晃来晃去焦点就会跑掉，哦，这是真的很不好意思啦。不过也当做是一个影片的风格，好不好？啊，就请各位就忍耐包涵哈，安尼。OK， 好，那今天就到这里了哈，其他就不要啰里吧嗦，就到对了，谢谢各位，罗啦。